中午一到还不知道要吃什么吗？试试看这间牛肉大块又厚实的牛肉面店吧。点一桌满满，价格亲民。小菜自选，切好后直接上桌。牛肉炖得透软不干柴，猪面有嚼劲，然后带一点面香。酸菜免费，可以自己无限添加。炒手跟水饺的肉馅都很饱满，表皮偏厚实，可以添加店家的辣油，吃起来会更有风味。店内有附赠免费的冰红茶跟冰开水，若你也是淀粉控，就来试试看吧。我是罗伊，我们下餐见。